可以学下一段好像啊，所以这段是会用音乐吗？还是不用音乐？还是有音乐，对，就只是感觉运动的感觉，对，其实不一定要跟音乐，对 ，yes。Go, go, ha, ha, five, six, seven, and eight, one, nice. Here, I leave my body this way, down, up, up. Yes, yep, and then yep.一波玩断气了要时间讲述的是一种从噩梦当中穿到平行世界啊。一波，你平时做过噩梦吗？我还真的很少、哦、很少做噩梦啊、哦。行吧，那我没词了，没得聊了吧OK,Judge 王总，别比这个工作还是交给我哈计时老板 老板对我们那个街舞的氛围啊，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和我们的评审，我们要嗨起来好不好？好，三二一，OK, change. Oh. 第一期到现在挺快的，然后就换了人了。啊，是的，是的。我给的是满分。第一。这个镜子的运用非常的好，很惊喜。其实这种越慢的技巧做越难，没有影响你的任何的表情跟状态。真的是很好的一个作品，他们的这个 X Team 拿分的这个劲儿是在的，就我觉得这个感觉是很对的。在 battle 上需要更有那个劲儿，因为像我们在之前在带队比的时候，真的每一分每一分会真的看得很重的。不是陆导，不是陆导。哦，这个有表演在里面，要炸了！哇哦，都非常的喜欢，很棒。栓球啊！你怎么知道这个词儿的？帅哥街舞，哦，平行时空 ，OK，OK，哇。
要不要你在现场过来一下？辉哥，辉哥，辉哥，没听到。辉哥，辉哥。听说你想看我待会儿？对。跟你吧？那不可能。不接受。主要不在一个水平上。我用我的舞种跟你掰啊，我的舞种你不会跳，我跳 legging， 我也不跳。你长大了。哦，我刚过完生日。谢谢谢谢。生日快乐！谢谢谢谢。谢谢OK， 现在队长可以跟队员们开始讨论。那你就往这边来哈。二位二，你俩是有排过对吧？这是一组，这是一组。啊，这是一组。两个 B boy，、啊、两个拉克 ，Shadow 和黑龙。啊，对。哪里不能重复？那就你前面一 v 一的人是不能重复的，就必须一二三四五有六个人打一 v 一。哦。但是，那下半场也是。下半场还，你可以再换六个人，或者还是那六个人也可以。这六个人是。定好了说一二三四五六的顺序是吗？还是说只是告诉他六个人？只有六个人，但是没换，但是他们随机听音乐出。对，是这样的。第一轮，比如说进攻方先出嘛，就是比如说先攻方你们先出了，对方出个谁，根据你们来出。如果你们赢了，你变成守擂方。对方出什么人，你可以有针对性的上谁。去年也是这么玩的，是吗？对，是用 locking 打 B boy 还是 popping 打 B boy 还是都可以排队嘛？对，排队。排队，然后一样的。谁上谁上都急了，排队嘛。然后那个守方就。这边，然后你们就要换队伍，想起来不？对，今年还是这个。然后我赢了嘛，对吧？我记得赢了，是吗？那我忘了。我记得我赢了。恭喜一波王炸先击到25分，恭喜！两个，这个吗？第二首，第二个，第二首，第二个，第二个，第二首一直没有过。第三个，第二个，第三个，大家几个第三个？第二首更适合一点。那他们坐我们上面呢？他们坐我们上面。哦。队长坐第二排。好。好。Bubu, you need center. Come on. Yeah, you need. See the center.哦，布布 center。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黄飞鸿。What？ 黄飞鸿。哇哦！谢谢老板。哇哦！